这两天，全国首个柔性低频输电示范工程进入重要的低频海缆铺设环节。这条低频海缆起于浙江台州椒江区大陈岛，终点是台州路桥区的金青镇。铺设完成并投入使用后，将实现大陆侧和海岛间的电能高效共享互济。此刻，总台记者于晨正在浙江台州东海海域的施工现场，我们来连线他。于晨，你好，请给我们介绍一下海缆铺设的最新进展如何？好的，主播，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啊，是在浙江省台州市路桥区金青镇海缆的这个登陆点4公里以外的这个东海海面上。那么此时此刻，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海缆铺设船呢，正在紧张的作业当中。我身边的这个橙色的大家伙啊，叫做海缆的电动转盘。此时此刻，它将这个海缆慢慢的运送到电缆的这个通道当中，通过布缆机。海缆以每分钟5米的速度，慢慢的进入到海底的这个埋设犁当中。那么高压水泵呢，将会对这个海缆进行一个冲击，辅助其进入到海底3米深的预设通道当中。那我们的技术人员呢，在船舱当中还将运用这个定位系统啊，来确保我们的这个海缆精准的铺设到位。与此同时，台州当地的海事部门也派出了多艘的这个预警船来护航铺设船，确保海上作业的安全。我想强调的是，这次的这个海缆铺设的这个海缆跟以往大有不同，因为这是全国第一条低频电缆。那么这一条的这个低频的这个电缆跟以前的公频电缆呢有很大的区别啊，在外观上看似不大，但是在我手上这张图当中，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内部结构其实运用了很多的这个新型材料。那这样的一种新型材料的运用呢，将会有助于这个低频能源的这样的一种传输。所谓的这个低频传输啊，以往在我们的这个电网当中运用的是这个公频这个交流电，它是50赫兹的。而在此次的这样的一个工程当中，创新运用的这样的一个低频电缆呢，它是运用了20赫兹的交流电进行这样的一个电流的传输。可能很多观众还不明白，我给大家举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例子啊，我们这个低频和公频的这样的一个对比，就好比是同样造价下，拥有了一条容量更大、我们的这个直径更宽的这样的一条水管。那我拥有了这样一条水管之后，我们的水源可以源源不断地进行一个输送。那我们的电能也是如此。就好比我们大陈岛现在每天运送到我们大陆的这个电能最大能达到60万度，那么未来呢将会达到80甚至是100万度。那这样的一个创新的技术，也是破解了现在公频的输送过程当中的一个电能损耗高的问题，来确保我们整个的运送过程当中提升我们电能的一个容量值，减少风电资源的一个浪费。那么我们船上的施工人员也是告诉我啊，按照今天的天气情况呢，我们整个的低频海缆的铺设工作将在5月13号完成。那么届时啊，我们的这个大陈岛一侧的这个低频风机将开始进入到风机的改造阶段，而在另外一侧大陆侧的金青镇，我们核心部件的柔性交流换频站已经换上了国内首套的低频变压器。进入到了收尾的一个调试阶段过程当中，那么台州的柔性低频输电示范工程也将于6月底进入到全面的运行过程当中。那么届时啊，大陈岛上丰富的海电资源将会源源不断地运送到我们的大陆侧，同时我们的整个的这样一套系统也会为大陈岛上的居民提供更有保障的一个供电。我们说这样的一个创新技术，未来不仅仅将为国内，甚至是世界上的中长远区域的这样的一个海上风电项目提供更多的一个科技的探索，同时来助力双碳目标的实现。好的，主播，我这里的情况就是这样。好，感谢于晨带来的报道。
浙江台州这一项工程顺利投运后，将成为全国第一个柔性低频输电工程。它具体是怎样运作的？除了海上风电，未来还将为哪些场景提供输电便利呢？我们再来详细了解一下。浙江台州柔性低频输电示范工程主体包括低频风机、低频海缆、柔性交流换频站等。源源不断的海风先经低频风电机组转换为35千伏、20赫兹的低频电能，向位于台州大陈岛的低频母线汇集，后经由海底电缆传输至大陆上的柔性交流换频站。相比于传统公频50赫兹交流输电，低频输电的耗损更小，电能有效传输容量将显著提升。这个项目投产之后啊，我们一些新的技术应用啊，就是可以确保岛上的风电能够源源不断地输送到大陆来。受到传输技术的制约，中远距离海域的风电资源利用开发一直是难以突破的瓶颈。柔性低频输电技术不仅提升了传输容量，还提升了传输距离，填补了这一领域的空白。那么这个低频它就刚好在更适用于我们现在有海上风电的这种70到200公里这种中远距离的输电，它是最优、最经济、最稳定的一种输电技术。